我们今天要做的恐怖情人呢，我们的这个节目组意外收到非常热烈的回响。我们在网络征求有没有这样的故事，结果呢，那个故事太多了，多到我们目前看到可以做50集。原来社会上有这么多的恐怖情人，不是只有在新闻里面。那我们首先呢，邀请到我们今天的4位专家，掌声一下好吗？那另外呢，我们也邀请到了3位的这个个案代表，那么他们遭遇到的类型由他们可以来现身说法。首先我先跟各位介绍一下，我们一直在新闻里面看到这样的一个事情，我们如何去看待。第一个，陈姓男子在新北市跟林姓女子交往期间，不断的控制要夹框框 ，OK 哈，控制这个女朋友的行踪，而且限制夹框框，不能跟朋友出去，所以呢，当然这个女孩子就不满，就要提出分手。那么不满被提出分手的这个陈姓男子，继续骚扰这个林姓女子。那当然就不堪其扰，所以呢就搬离了他们住的一个地方。这个时候就会怎么样呢？你要分手，我绝对不允许，所以我就怎样跟踪。好，然后呢，女孩子发现之后就出声喝止他，喝止有没有用？没用。陈姓男子就拿出凶刀，然后威胁他，一边行凶一边大喊：“你们女生都下贱，玩完就走人。”然后再把他关到房间里面。那这个林姓女子不断的呼救，还好她当时这个林姓女子呢，当天是跟朋友约好见面，结果朋友发现没有来，赶快去联络她，才发现她被完全的这个控制住，才报警，才把她救出来。这个故事里面非常典型的恐怖情人的一个行为的一个特征，我们待会请专家帮我们分析。第二个，一位已婚的刘姓男子背着老婆跟一位女生发生婚外情，后来为了这个婚外情跟老婆离婚，那没想到这个婚外情后来就要跟他分手，他怎么会甘心？我为了你跟老婆离婚，然后你现在又要跟我分手，所以呢不甘心到崩溃，去看精神科医师。然后呢，最后他把这个女子砍了30几刀，砍死。所以我想先问一下这个赖律师，因为这都已经进入了法律的一个案件了，对不对？哈，这两个案例有几个很大的特征哦。第一个，当我们开始发现你的情人很恐怖的时候，我们会想要提分手，而且我们也认为应该要分手，可是确实在我们的数据情杀事件来看，都是致死或致重伤的，65%都是杀死或重伤在分手时。100件情杀的案件里面有60%都是65都是在分手那一刻动手的。对，哇，这个因为杀人不外情仇财，对不对？好，哇，好可怕哦。你们真有福报，你们还活着，还可以来上电视。对，所以你会看到这是第一个现象。第二个，我们在机构也做了一个分析，在这个事件之前有骚扰跟跟踪。所以我们刚才案例一，对，是不是也都看到那个警讯？控制、限制、跟踪。对，那这个都是在我们发生了这个恐怖事件的时候，它前面都会是一个警讯。那么这个也就是说，当你提了分手，那这些行为是持续的时候，这个危险讯号是要很慎重去看的。第二件事情是法律面啊，这两个案子全部都进入法律。好，第一个案子里面你会看到了，其实法律都在哦，他拿刀有恐吓，他限制他的人身自由，这已经叫妨害自由。他把他关起来不让他走，已经叫私刑拘禁。对不对？他拿刀子，然后说你们女人都下贱，这个部分当然对我来讲，他的状况已经完全失去了理性，然后呢就动手杀他。他杀的是一个指标性的符号，他已经不知道你是谁了，所以在法律上涉及到杀人未遂。因为他已经把这个个案跟所有这个女生跟所有女生画上等号，叫你们女人都下贱，玩完就走。对。他已经变成了一个他施暴的一个符号了。那另外一个，这个刘姓男子为了他而离婚，然后结果他发现这个女子竟然要还提分手，那这个事件其实当时也闹得非常大，非常大。他后来判了12年，当然除了他精神有忧郁症之外，他后来也有自首，所以到12年，那目前也假释出狱。那这件事情实际上我有跟他聊到说，如果可以阻止那个遗憾发生，什么事情可以阻止？
这个遗憾都不要再放。就是他杀了30几刀的这个 case。对，这个 case， 他说了一句，我觉得还蛮关键。他说，其实他已经发现自己不行了，他的情绪上他好像已经失控了，他是有意识的，但他找不到人来阻止他。他那时候找心理医师、找精神科医师，那个电话都没有通，刚好都没通，都没通。然后，所以他在失控前，他只记到这里，他其他后来一路的行为他都忘记了。当然，第二个遗憾就是那个人刚好又被他碰上了。嗯，所以他说，如果那一天有人是可以在他情绪急症的时候能够解救他，也许这个遗憾就不会发生。当然，这个是一个我觉得可以参考的一个想法。是。第三个，我就要提到的是说，如何去辨识危险讯号以及求助这件事情，是在这两个案件很关键的事情。那我想问一下邓医师，就是说我们一般人也是会有谈恋爱分手。分手的时候，其实那一刻也想说，不然我们就拼个鱼死网破吧。可是我们很快，我们的理性又会回来。哎呀，人世间不外以下三种结局，所有的男女感情，这不是我讲的，这罗曼·罗兰说的。第一种，爱你的你不爱；第二种，你爱的不爱你；第三种，相爱的迟早要分开，也就自己解脱了。就是我们没有走向那个最后的那个极端的那个 point 是什么？其实最重要的还是在个人的人格素质上面哈，因为这些人其实在调查上，他们通常都有社交孤立的状态，也就是他要去做这个行为的时候，通常一般人会想想，会觉得说，那我做了这个事情，我会有法律的制裁，那我自己会失去更多我现有的东西，就是除了感情跟情人之外，你还有生活，但这些人常常在生活上其实是社交孤立的，所以他也也许有爹有娘，有兄弟姐妹，有朋友，可是这些人其实都不在连结范围里面，所以对他来讲，他失去这个情人，他会把所有从小到大经历的挫折跟羞辱感通通都翻出来。那刚刚赖律师说了一个很关键的话，就是他杀的是一个指标性的，也就是他杀的是一个概念，也就是所有羞辱我的东西就寄托在这个东西上面。那这个时候如果旁边有比较多现实的牵绊的话，通常就会比较冷静，所以这是他的个人状态。那另外有一个很大的要素是，我们也看过蛮多例子，在做这个激烈的事情之前，他也许去翻到一个好久以前的新闻，有那种在谴责女性水性杨花，你们女人都会利用男人，然后什么，就是其实社会上本来就存在着某种厌女，就是对女性比较有一点贬义，尤其是在感情上，我们传统有一个很不好的事情，就是在感情当中，男人会帮女人买单啦，男人会照顾女人，也就是他们觉得他们有实质的付出，所以社会上其实弥漫着一种说，如果被女人利用的话，是一件男人的尊严不能忍受的事情，所以他把这个东西凑起来，他就觉得他有理由去行使一种假的正义，对他来讲是正义，所以这两点如果周边的人能够抓到这些点，让他感觉到他不是沉浸在那个失恋的人的关系里面，而是有其他的拉扯，通常会不那么冲动。那我想问一下这个 H， 就是这些都是分手之后造成的。我们经常讲说这是恐怖情人，你当然赶快跑啊，那他就跑了。问题是通通是发生在跑的时候，所以怎么跑是重点了。如果你想要跟恐怖情人好好彻底的分手，我觉得有蛮多关键是在于什么时间点察觉到他是恐怖情人。如果当他开始有一些症状出现的时候，你觉得他有一点暴力倾向或有点神经质，你就趁早离开他，我觉得这个时候是比较容易的。好，你刚才讲的趁早，对不 对？好，来，三位我问一下，松崎敏葵，你什么时候发现不对你想走？其实蛮久之后了耶，是很久之后。一开始发现的时候并没有，就是还是会心软。好，对，没有，你发现的时候嘛，但是你没有走。没有。你发现到走多久？几年？大概还有间隔一年的时间，他一年前就发现不对了。你说应该在一开始发现不对就要走，对不对？對，走不了。来，你发现不对多久？中期的时候，才发现不对。对，发现之后到走多久？一年半左右。一年半。来，方怡呢？我是半年的时候才发现的。交往半年发现，那半年发现到走多久？再多一个半年。没有，你说的没有错啊。但我的意思就在于说，当你初期已经发现他有这个征兆之后，你那个时候不走，你就错失了最好离开的时机点了。那这也是我们为什么要讲这个部分最大的原因，就是不要认为他会改，或他只是一时的情绪来的，或是
你觉得他会，你要原谅他，这是一种爱的表现。如果你是不断的纵容，有时候恐怖情人最恐怖的一点是，你让他不断的无限上纲，让他变成真正的恐怖情人。你有没有接受过中华民国的教育啊？从小老师都告诉我们，给别人机会就是给自己机会啊。不，你这样是给别人伤害你的机会，在这件事情上面。等一下。H 老师真的话不多，可是偶尔会有一句，这什么话很久的、哦，给别人机会就是给自己机会，但不代表要给别人伤害你的机会，这个要能够区分哦。你们三位现在听这句话应该很懂了吧，对不对？哈，对，我觉得界限就在于那个，当你一发现这个点的时候，你没有及时离开，最困难的是说。最后你已经发现他已经是一个具体的事实，他在伤害你了。你想逃也逃不掉。这个时候很多人会很快的把一些联络方式断掉，甚至搬家或什么。可是你这种做法反而会激怒对方，因为你已经知道他已经爆炸了。那我们来问一下这个瑞光老师，各个星座里面成为恐怖情人都有机会，因为每个星座都可能有，还是跟于个人的这个心路历程有关。但是其实每一个星座它的一个特质会不一样，对不对？观察对方是不是恐怖情人，从星座来观察，它是一个快、很准，而且是非常准的一种方法。各个星座里面成为恐怖情人都有机会，每一个星座它的一个特质会不一样，对不对？我们在观察对方是不是恐怖情人的时候呢，不是只有看他的太阳星座，其实呢，我们还要特别观察他的上升星座，因为上升星座是他面对世界的人格特质。然后他的火星星座，就是呢，当你攻击他，他要防卫的时候，他会有什么行为模式跑出来？还有月亮星座，月亮星座就是当他在不安、在敏感的时候，他会呈现出什么样的无意识的行为哦，好，那我先来讲啊，这个我认为，虽然现在不是只了解太阳的，那么要怎样也上升火星、月亮，起码这三个哈。那我认为呢，容易成为恐怖情人的第一组啊，哈，这个指数高的水象星座就是其中一组。但是双鱼座呢，我觉得呢，它是比较容易扮演受害者，或者是用这个叫做苦肉计的，所以它比较不可能成为恐怖情人。巨蟹座就很容易成为恐怖情人。巨蟹座呢，他比较容易会有这些敏感啊、情绪崩溃啊、歇斯底里的状况。但是我们在讲恐怖情人的时候，我们通常就会讲到天蝎座。林高，淡淡的对手是天蝎座。我也天蝎座。你也天蝎座，那这棋逢对手啊。对，好。但是我要告诉大家哈，上升天蝎座更容易成为恐怖情人，特别是他的火星天蝎、月亮天蝎的时候，他就会展现出刚刚美人姐提到的这几个词：控制、限制、骚扰啊，类似像这种行为。因为水象星座呢，他们在感情当中呢，他们很想要去跟对方黏在一起，所以呢，当你呢跟他分开的时候，他见不到你的时候，他就会用各式各样的方式来去控制你，然后掌握你的行踪，去满足他内心的没有安全感。天蝎座。很明显，那我们再来看哈，成为恐怖情人的第二组呢是火象星座，这一组是爆炸组的哈。那最容易成为这个恐怖情人呢，我觉得牡羊座应该是火象星座里面的第一名，任性、孩子气、暴躁、没耐性。那你如果讲了两三句呢，刺激他的话，或者是你要去管他、限制他，他就会发飙。有人点头是吗？好 ，OK， 好。那并不是每一个太阳母羊的都是恐怖情人，但是如果他的火星在母羊座的恐怖情人的指数很高，是起码是那种乱丢东西的。好，狮子座，只要你不要一直贬低他的自尊，一直刺激他啊，你是一个没有用的人啊什么的，那狮子座呢，恐怖情人的指数不算太高哈。那射手座呢？有一点点正义魔人的倾向，但是只要你做的事情不要让他觉得你这样子做很糟糕，比方说小事像闯红绿灯，或者是呢对他的爸妈不好啊，或者是呢干了一些伤天害理的事，那一般来讲射手座还算蛮宽容的。土象星座，我觉得呢，这个最可能成为
恐怖情人的呢，莫过于是摩羯座。嗯，摩羯从小就在一个严格压抑，然后常常做不好就被处罚、被责备的环境当中长大。他也是这样对待他自己，长大之后他就会这样对待他的伴侣。所以你如果做错啦，不合他的意啦，或他心情不好的时候呢，他轻则就对你比较冷酷，重则可能会惩罚你。OK。那金牛呢，个性比较固执，但是呢，金牛座最可怕的行为是限制你的财务状况。比方说，你不能够花多少钱，你的钱要归我管，你不能拿钱回家给你的爸妈，类似像这样子哈。那处女座当然了，比较没有恐怖情人的特质，但是他就是唠叨不停。OK， 那最后一组呢，风象星座呢，像双子跟天平啊，我认为呢，恐怖情人的指数都不高，最有恐怖情人的特质的，莫过于就是水瓶座。水瓶，特别是他的火星落在水瓶的时候。好，火星落在水瓶的时候呢，是一个非常容易被激怒的情况，因为火星代表我们的脾气嘛。所以呢，如果说你呢在某一些点上刺激到他，比方说你管他管很多，一直问他说你要去哪里，因为水瓶座也是爱好自由的嘛，所以你想要掌控他的行踪，你可能就会发现他的另外一面。OK， 那我想问一下，我们今天来的第一位是松崎敏葵，对不对哈？曾经经历的这个过程里面，你可以跟我们分享的是说，他刚开始交往的时候其实都是还好，然后到什么时候才感觉他改变了？其实我们先前是先在一起两年，可是他都非常的正常，然后分手也是他提的。那他提分手之后，后来我跟别人在一起，然后他好像就不想，然后就回来找我，然后就跟我说他想要跟我定下来，想要结婚这样子。对，然后后来就是我也觉得不错，然后双方家人就是也有见面，然后就是已经有就是论及婚嫁了，然后后来他就开始变了一个人，就是会在我的手机装就是定位，然后我车子也装定位，然后我平常只要出门，不管买饭或是上下班，他都会跟踪，因为他就是不让我跟任何的男生或女生朋友任何的联系，所以我等于是完全没有朋友。你们的定下来是说双方父母见过面，还是你们在身体关系也有定下来？已经论及婚嫁之后才有，身体关系上面才有的。那也就是说，你认为他的改变就是你们身体也彼此交换了，然后也有要往下走，要定下来了，这个时候他才改变成这样子。对。然后这些控制让你很不舒服，对。那你有跟他反应吗？没有哎，因为其实我一开始都是先装作不知道，因为我怕戳破他，他会恼羞成怒。我就是上班的时候，然后他载我去上班。可是其实那一天我是想要跟朋友出去的，因为就是他等于是限制我都不能跟朋友出去嘛。结果后来过了，他已经离开20分钟了。然后我朋友来接我之后，我上车之后看照后镜，发现他的车出现在附近。那就是叠对叠，你输了嘛。所以他怎么会知道你没有上去上班？你后来有没有问？我还是没有问他，我也是一直假装不知道，因为我觉得他应该是在那边一直埋伏吧。因为他对我就是一直存在的不安全感，像是有 LINE 啊什么任何讯息，他都会认为就是男生，就是他觉得我外面有非常多客兄，客兄，对，可以啊 ，OK， 好，你有被他抓过就对了，没有哎，也没有，也没有，可是他就觉得只要是男生，就是他认为就是一定有问题，包含女生他都觉得有问题，那他有你家的钥匙？我其实一直不知道他有我家的钥匙，因为我是自己租房子，然后一房一厅，然后我是有一天晚上在睡觉，因为我平常自己在家里睡觉的时候是习惯就是不会穿衣服这样子，哦，俗称裸睡，对，然后就是睡到一半的时候，突然就是他压在我身上，然后想要强暴我，那时候你才知道他有你家的钥匙，对，就有吓到，那因为他好像特别有这种嗜好，就是他觉得强暴很有快感，对，所以你当天有拒绝吗？那时候是有拒绝的，而且我也有报警，对，然后那时候他就有蛮生气的，他觉得我做得太绝，他觉得说我们是男女朋友关系，而且都已经要论及婚嫁了，那为什么要为了这种事情然后要报警，所以他就有跟我说走着瞧，这样子，然后他就离开了。那什么时候开始动手？有动手的
就那一次之后，然后他就开始有动手。嗯，然后第一次动手完的时候，他是说，嗯，对不起啊，我那时候好像一时太激动了，不是故意的，那个不是我这样子。嗯，所以我就原谅他。嗯，然后到第二次他又在打我的时候，就是有比较粗暴，就是可能把我头发整个扯下来，然后就是整个头皮一直在流血这样子。嗯，对，那当下他也没有就是心疼还是慰问，就是都没有。然后是我自己事后有去医院看医生，然后验伤这样子，结果又有第三次动手，然后这一次动手是把我绑起来，然后就是软禁在房间里面。然后他就是有拿刀出来威胁我说，就是叫我不可以跟任何人联络，不可以跟任何人讲。如果说我有在外面有男人，他一定会让那个男生好看。那你后来怎么化解这个事情？你怎么离开的？然后又怎么让他后来接受了你的离开？自杀，我吞了很多药。我后来在醒来的时候已经是两天过后在医院里面了。我后来是有问我妈妈，因为我妈妈是她有到我住处去找我这样子，然后去的时候发现她躺在我旁边，然后我是衣衫不整的状况，然后发现我就是都没有醒来，然后才送我去医院这样子。嗯 ，OK， 所以后来是这样子才分手的。对。那她也同意了。嗯，因为我家人是想要告她，所以她应该也是会害怕。所以这个过程里面，你觉得整个的改变的关键就是当你们决定定下来之后，他开始认为你就是他的所有。所以有一种情况就是，当我给了你承诺，我就可以控制你，是这样子的一个心理的一个转折吗？我刚刚有听到，就是之前曾经有分手嘛，那对方就不行，所以后来才又在一起，才又论及婚嫁。那个时候就应该要辨认出来这一类型就是危险了。很多人都会以为这一类的情人，哦，我要跟他分手，我跟别人交往，他一直受不了，一直要来找我复合。很多人会以为这是爱。但是其实这个爱就是没有办法尊重。好，那就算说他非常非常爱你，可是你现在是要跟别人在一起的时候，这时候对方能够控制自己，这就是最重要的征兆。很多人，可是会不会有一些迷惘的女人会觉得说，我都要跟别人在一起，你都不在乎，你没有爱我？所以这就是迷思。我们不要用跟别人在一起来测试情人爱不爱你。那你之所以要跟别人在一起，就是这时候真的不想跟他在一起。如果这时候会处理不好的人，这就是危险。那另外就是，我觉得不是因为你伤害自己所以才分这个手。其实真正的关键是你的家人跟更大的支持系统开始启动了，所以大家千万不要误解那个有效的系统是什么。OK， 那我想问一下赖律师，像这样子已经可以有哪一个点就是可以诉诸法律来做保障，还是其实诉诸法律是更大的刺激？因为他刚刚讲的，他就说要报警的时候是给他更大的一个刺激。我觉得有几个部分我想提哦，就是这样子已经可以有哪一个点就是可以诉诸法律来做保障？我们经常自己处理的这种所谓可能遇到了这个被威胁的事件啊，或者是恐怖事件的时候，很多的女性真的不知道怎么办。那她要提告也觉得可能会刺激她，引发更大的报复。那这个报复不是只有自己，而是自己的家人都会被波及。所以在这种情形下，到底我们能怎么做？其实跟第一个案例很像啊，包括涉及到强制性交罪，涉及到妨害自由罪，第三个涉及到伤害罪，还有恐吓罪，他还不断的恐吓。那这时候到底该怎么办会比较好？我相信很多人的都有做法，当然还包括保护令。我还想像这样的情形也有可以申请保护令。有人认为使用法律会更大的刺激，保护令是没有用。可是实际上这些人我们看到的是，不是你有没有法律，你任何一个行动，你只要是脱离他的控制，他就会施以暴力。所以在我们认为还是要使用到法律来保护自己。那这是一个对我们来讲，在我们处理的系统当中，其实是会比较是一个有效的一个做法。我有时候真的法律真的防君子不防小人，对不对？好，那另外一个是但是女朋友是觉得这个相处的过程真的是很惊险哈。对啊，就很惊险。那时候刚好是我高中初恋吧。你们初恋多久才发现他变了？一年多左右。他有多疑神疑鬼？对，他疑神疑鬼严重到就是我要出去买个东西，他说你手机放着。那为什么金融卡也给他？就是他说
我怕你给我乱花钱。他说我帮你把钱守着。对， 对不对哈？你才不会乱花钱，而且我们要一起存钱，我们有美好的未来，要一起共同经营。他就这样跟我讲，所以某天我都会了哈。OK， 那后来你被他发现你去没有跟他报告的清楚，然后去做了别的事情，他是大俩工，对不对？他是大俩工啊，就是我那时候骗他说我要去上班，然后结果我就跟别人夜唱，我殊不知被他抓到。就打电话给我说，你某个地方唱歌，你当我不知道是不是？嗯，你不然现在给我回来，没有回来，然后你就别想回来。嗯，变成说我现在住的地方那个租屋处变成是他的，他的。嗯，那后来他有做多激烈的这种？后来我想说好，我先回去。嗯，过了早上，我觉得奇怪，我手摸有点痛痛的。嗯，手，你的手痛痛的？我手这边就是有个疤，就被他刺的，我马上惊醒。然后呢？然后我想说我要去医院，我刚讲说我要去医院，他说你干嘛去医院？我有叫你去医院吗？因为我手已经开始在流血，因为已经到手腕这边了。然后你就没去啊？我有去，我是后来我就直接，我用还有我口袋有几块零钱，我打电话给我朋友说，哎，我到医院，你等下帮我付医药费，先帮我垫一下这样，因为我钱财全部被他控制了。对，那他除了刺你，他有自残吗？他有自残，他那时候我们吵很凶的时候，他就差点还要上吊，就是如果你不过来，我就要上吊，怎样的。那为什么要买骨灰坛？哦，骨灰坛那件事情我们吵得很凶，我想说。吵那么凶，我想说谈要分手，我们可以说好说，如果你要这样的话，那我们还是分手好了，因为我已经受不了了。你要跟他说分手之后，他就带了一个骨灰坛回来。他就买一个回来，我说你这什么？我说没有啊，我们要一起殉情。那后来呢？你就把骨灰坛打破。后来我就直接摔掉了。我说你搞什么东西？那怎么离开的？后来我就直接搬走。我就转学回到我老家那边。哦，那知道后来他去了哪里吗？我不知道，因为我很久没跟他联络了。OK， 好。其实这里面我们可以看出来，他们的这个对象里面，其实本身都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困难，因为这个女生已经要用这样子的自残的方式，她其实要表达的是在乎，可是用这种方式是让人家没有办法可以感受到，而且她不知道如何表达自己，对不对？对，而且他们在做这样事情的时候。倒不见得是觉得在跟你表达爱，他们通常其实是处于一种好像毁灭，因为他觉得你没有办法按照他的控制，就跟他不存在是一样的，所以他会做非常激烈的动作。通常遇到这种情况，大家可以检视一个指标，因为刚刚蛋蛋也有讲嘛，就是你们刚刚都有重复的说到是。会说谎骗他是要去上班，其实是跟朋友出去。我想有一个情人让你一直需要说谎的时候，代表你们之间有不能沟通的点，一定有你们认为应该要有的自由，他是不能同意的，所以你们才会都需要说谎。OK， rule number one， 各位亲爱的电视机的朋友，你现在的一个亲密关系里面，你有没有经常要一直说谎？答案是有的，因为每个男人晚回家都要说谎啊。对，但是这种说谎为的是一种更舒服、更好玩。可是我们刚刚听到的这些说谎，其实是日常生活中他一定要做的事情都要说谎。那这种状况就是一个很不好的指标。然后同时，这种会伤害自己的人，通常你要帮他找到另外一个。承托他的人事物哈，如果没有这个东西，你想要用说谎，他们最忌讳的一句话是你跟他说，因为你闹得这样，你再闹我就要跟你分手。而这句话听在他们的耳中是，我没有做错什么，因为我很爱你，我很重视你，所以你要跟我分手，这个是没有办法达成任何思考的改变的，所以他们就会更激动，然后他们会开始套用更多，那一定是对你表达的爱还不够激烈，你还是看不懂我爱你，我之所以这么痛苦都是因为我爱你，你还因为这样要跟我分手，怎么会因为我爱你你要分手呢？所以一定是表达的不够，然后就会有美人姐刚刚讲，他就会做更激烈的事情来表达，所以这时候其实需要的是要克服恐惧，跟他承认你真的不能跟他在一起的原因是什么。你其实是有一个不能真的跟他在一起的原因，不是因为只有他闹情绪，通常都有一个现实不可得啊，或者说目标不符合啊，对于生活的愿景不同啊，那这个东西你如果承认，他就会指责你，例如指责你没有良心，指责你不够爱他，你可能要承认，对，我不是那么的
外面的一个人，然后我真的好像在这个感情里面我没有那么强的爱的感觉，可能不要直接讲我没有那么爱你，那又很刺激，你可以很诚实地告诉他说我现在就是没有这么多爱情的感觉，而不要把所有的过错都推在他的情绪上，这他一定会更激烈。 OK， 那吃醋情人跟恐怖情人的界限在哪里？我觉得我今天比较想强调这件事情，就是那个界限哈。当你在谈恋爱的时候，你会因为荷尔蒙分泌的关系，你会分不清楚什么是爱跟什么是非现实的状态。所以虽然我觉得我在这边可以很客观跟理性的跟大家讲，吃醋情人跟恐怖情人的界限在哪里，可能是因为包括你跟谁出去的对象不同。包括比如说你今天是跟同性出去他也不高兴，你跟家人出去他也不高兴，这件事你就可以判断他可能是恐怖情人，或者是出去之后的反应不同，可能是说我的女朋友跟别人出去，然后我不开心，我可能跟他讲说可不可以不要跟他出去，我不喜欢这个人，他可以很自然的表达他的情绪，但如果他的情绪是自残或者伤害你，或者是用一些像你们刚刚讲要控制你的方式，当这些手段出来的时候，你就可以判断他其实就已经是恐怖情人，不管他是多么轻微的症状，你都要察觉到这一点。但我刚刚就讲，真的在谈恋爱的当下，我觉得那个线是很难区分的。但我只能不断的在这边宣传宣导这件事情，就是如果你现在在这个恋爱关系里面，你自己必须跳出来检视一下，你现在在应付的这个人，他是不是也有这样的征兆出现？但凡你的这个前女友是天蝎座的，对，刚好有符合哈，那个天蝎座爱的这么激烈。天蝎座有几个现象，第一个呢，他可能是以比较温和的方式来控制你，贴身战术，每天都要跟你在一起，然后呢，他们的方法是第一个叫做先控制你，如果你从，他就控制你，控制的越来越多。那如果你不从，他就开始扬言报复，这个是天蝎座这个守护星啊，冥王星的特质。所以你一定要记住，你们两个人刚开始交往的时候那个权力的分配。那可不可以大家交往之前先讲，不准看手机，不准查电脑？对，我觉得这样也没有用哈。这个是不尊重对方的表现，水瓶座就没办法接受啊，马上就根本不可能交往。所以恐怖情人是我们把他养出来的吗？对，因为那恐怖情人他一定是循序渐进的嘛。三位来宾的恐怖情人，他们都是不是一马上就展现出那么恐怖的行为？来，他一定是慢慢的取得。OK， 所以方怡，你的恐怖情人的经验是初恋，对不对？对，也是初恋。那一开始也是 OK 的。对，一开始前半年就很甜蜜啊，然后就刚在一起的时候。这个甜蜜就是开始养他嘛，对不对？来，他有看你手机吗？有。OK 嘛，你也 OK 嘛，好甜蜜啊！你看我们共享，对不对？哈，还有呢？然后就一开始的时候，他就是刚好我们要到选课的时间，然后他就选了跟我完完全全一模一样的课表，然后呢，就是下课后他也要就是跟我腻在一起，然后他在回家的时候他还要视讯我。所以各位，这个一开始，方怡认为这个人把我时时刻刻放在他的心上 ，OK， 但最后这个时时刻刻放在心上就变成时时刻刻的控制。对不对？后来越管越多，就是本来是每天见面，然后想说，哎，那我们已经就是热恋三个月了，可能之后我想要跟我朋友出去，女生朋友，然后他也认识的，他就跟我女生朋友威胁他说，你不准跟我女朋友出去。他说你为什么要抢着我跟他的时间？然后如果是男生朋友，就一群人一起出去，他也不 OK。他还说，有这个男生去，你把他删掉，你不能跟他当朋友。然后呢，他到后面的时候就是更激烈的手段就是。就一群人一起出去，他也不 OK。他还说，有这个男生去，你把他删掉，你不能跟他当朋友。然后呢，他到后面的时候就是更激烈的手段，就是如果我不删掉的话，他就在我面前自残。那我可不可以问一句，请问你那个24小时，就是那整天要跟你腻在一起，都要干嘛？就是他就在我旁边，就是我们做我们自己的事情，他也 OK。对，但他就是一定要在我旁边，然后看得到我。那你们总要各自回家睡觉吧？其实我想要跟他分手的一个原因，就是因为有一次我们要考试，然后呢，我说那我现在就是要关掉视讯，好好读书。然后他就发脾气，他说你现在关掉视讯的话，我就在你面前上吊自杀。他就真的给我拿出一条绳子，然后呢，我就整个觉得，这个好像情况不太对。然后呢，他其实在之前的时候有稍微透露说他有忧郁症跟躁郁症，所以我就跟他爸妈讲了。然后到最后是他们父母亲，就是消防啊，跟就是救护车来，然后才破窗而入这样子。那他有自残吗？有，他有自残，就是只要我不符合他的就是要求的话，他都在我面前就是拿美工刀割自己的手腕跟脚。
其实那时候你很害怕，也很难过，对不对？非常害怕，非常难过，而且很无助，因为他那个时候也会看我手机，所以等于是说我那个时候跟我朋友求救，被他发现，然后呢，他就说，如果你再跟任何人讲的话，他说你就走着瞧这样子，对，所以后来我也不敢让我家人知道，就是我也不想让我妈妈担心，所以就是每天就是以泪洗面这样子，因为你无能为力，不知道怎么帮他，对不对？对。那后来呢？然后后来就是。我那时候就是想说，好吧，那就用慢慢、渐渐的冷淡的方式，就是跟他相处。所以到最后就是可能他今天跟我说，哎、欸，那我们出来什么的，我就说，哦，不好意思，我今天要去看医生或者是什么的。然后他就说，那我陪你。然后我说，哦，但是我说我待会要去什么其他地方，反正就是掰一堆理由，但就还是会跟他联系。等到他发现说，哎、欸，我好像没有那么的，就是跟他那么热络之后，他自己就去找新欢这样子。然后就、那我终于可以安全下桌。那我可不可以问一下，他是一个平常在你认识他之后，他没有什么其他朋友的人是吗？他有朋友，只是他朋友都不是非常的知心，或者是跟他非常的就是亲密这样子。就是刚才有说的，就是有一个就是他的什么低度的孤立，低的社交能力。对 ，OK 啊。然后有一度就是我们学校还得介入，因为他是在学校的时候，就是我那时候在跟他提分手，在学校他就会来堵我。然后他就会把我就是推到墙上啊，然后扯我啊什么的，然后是被我好朋友看到，然后好朋友去通报我们学校的就是校长，然后校长过来就是严重警告他说，如果你再这样下去的话，就是我们得退学。所以其实刚刚讲吃醋情人跟恐怖情人的不同，跟一个把你当成全世界，跟恐怖情人的全世界也不一样哦。我觉得应该说，在谈恋爱的时候，很多话你听起来好像很美好，比如说。你是我的全世界，或者说我的世界里只有你。但如果在理想状态来讲，这句话是成立的。比如说，我是把你放在我的世界里面的第一位，就是当我有别的事情产生的时候，我如果你有事，我一定把别的事情排开，我把你放在第一位，但这不代表是说我会充满在你的全世界里面，我觉得可怕的事情是两个人在一起热恋，你们要形成一个世界啊，你们不想走出去，那 OK 的，就你们只活在你们自己世界，这是 OK， 这热恋里面正常的状态，但。你不可以让任何人都不能进来。一旦这样的情况发生的时候，你就很有可能，如果他有反应，很激烈的反应，那就他就会成恐怖情人的那个状态。而且其实我发现他们其实遇到的都是初恋，也就是青少年的这个初恋一定要好好的处理，因为他们第一次这么强烈，因为一路以来都被压抑，就是你只要好好读书就好了，他根本不知道怎么去表达这个感情跟自己处理自己，所以这样的情况之下，那个青少年的这个初恋。这个走得好就是以后就是多一个经验，走不好对彼此都是一个挫折。所以赖律师，青少年的这种，我讲一下，我听完三位的故事，只有一件事情，我发现爱情里好像没有法治教育哈。那个看手机，这不是隐私权，为什么一定要给对方看？对，我的自由权为什么一定要被你剥夺？我的行动自由，我要跟谁讲话的言论自由都没有。我认为。刚才讲了三个里面，法律加起来都是一串，律师一看就知道有几个案子了。可是大家都没有感觉他正在违法。可是我听过一个太太，她说：“美人，我也知道不应该这样子，因为也许看了手机，我的人生会崩塌。可是你知道吗？当我先生的手机在那边没有盖，然后未显示来电，然后那个电话一直响一直响的时候，我的手就背叛了我的心。”我理解哈，其实连我也都会有这种感觉，对不对？是不是？他如果放在这边一个，他有个手表在这儿，他人就走，我就在想说要不要放在口袋，不是一样的道理，就是人性的界限嘛。可是我会知道说这件事情是他的人，对我来讲是他的权利，我可以擅自去剥夺嘛。那第二件事，青少年我反而特别注意，其实在刚才方怡的故事里面。比较没有提到，但是我在处理的案例最常看见的是隐私照要揭露，叫复仇式的色情。如果你跟我分手，你跟我的私密照或者是情爱照，我会po在我的群组或po在脸书上。青少年的这个恋情里头，很喜欢拍这些可能觉得比较开心的私密照，就是这种私密照的报复。我们讲复仇式的色情，复仇式的色情，这是我们现在看到最大的类型。那第二件事情，在我们看到青少年里，可能他就是不跟父母讲，
他最大的威胁哈，刚才其实方颖有提到一件事，就是说我害怕我的父母知道，嗯，可是明明父母亲是很大的支持系统，可是我们越不敢接触我们的支持系统，嗯，然后呢，我看到的所有的恐怖行为都来自于我会让你的爸妈知道，然后你就会跟着他继续交往一个扭曲的关系。像方颖他刚才讲的说，如果让那个男生的爸爸妈妈也能够介入呢，是不是可以帮到忙？我自己也处理的案例当中，那样的父母都会认为是你女方的父母有问题，不是他家的孩子有问题。可是你那个是他父母有帮忙，对不对？对，因为他父母其实知道说他有忧郁症跟躁郁症，他因为他知道他的状况，他知道状况，明理的父母就可以。嗯，好，明理的父母到哪里会崩盘？对，他说我的女儿受到伤害，我要告你伤害。对，当你法律一进来的时候，两个家庭就开始对，对，就开始对立了。所以就看那个帮助是用什么样的方式来介入。嗯嗯，对。那问一下邓医师，有几种类型我们可以辨别出恐怖情人？这就像我们做任何的筛检一样，嗯，你标准放的松跟放的严，嗯，标准放的严你可能会把一些本来可以用的也踢掉啦，嗯，我先说明一下，你如果要安全的恋爱，我以下讲的标准有可能让你也会把一些不那么危险的人踢掉，可是如果你真的很不想碰到任何恐怖情人的话，你也只好采行这种标准，嗯，OK， 但是你不要跟我说，嗯，哦，标准这么严，嗯，对不对？ 那也许有的人是我的真爱，我就把他踢掉哈，你碰一个真爱之前，你可能会碰99个危险的。每个女人一生要错清多少青蛙才遇到王子？对，但是可能这样想的话，在遇到真正的王子之前，可能嘴巴已经烂了啦。是是是。那我们来讲一下这个几个，第一个就是说，如果你在被他追求的时候，感到他的追求非常的戏剧化。戏剧化是什么？戏剧化就在101打一个字幕说 I love you。 我跟你说，101打一次字幕应该要蛮高的费用，嗯，如果他一个月赚100万，他去给你打101的字幕，这个叫正常表现嘛，嗯，如果他一个月赚2万多，22K，嗯，他去给你打字幕，嗯，他就给你放热气球，嗯，你要小心一下，因为他投注很多，对，投注很多表示他现在要跟你在一起这件事情将来会成为他生活里面很大的比例，嗯，那你就要告诉自己说不要流露出太多错误的讯号，不要太快让对方觉得你已经跟他有 commitment，嗯，有认可，就追求的方式太戏剧化，太戏剧化，太强烈，然后他投资太多，嗯，这样，嗯，再来就是说周围的人都觉得这个人不是正人君子，或者说这个人有问题、有病态。重点是他们通常都是出事之后才让周围的人知道他们正在跟这样的人交往。是，可是其实也有一开始还没有认可的时候，可是旁边人都其实觉得那个人不是很 OK， 但是你在跟他碰触之后，你觉得说全世界的人都误解他，这个是最危险的一个想法，就是说世界上的人都误解他，嗯，其实他人很不错，可他就是不善于讲话，所以大家都只有我慧眼独具慧眼是英雄。对，因为这个东西的可怕就是，如果你辨识错误的话，其他人不喜欢他是因为他真的很糟糕，嗯，但是如果你辨识正确，其他人都误解他，只有你认识他，那你责任很重大。你跟他分手的时候怎么办？世界上唯一了解他的人要走了，他一定要拼了命的来抓了嘛，那就是有玉石俱焚。所以如果你有这个感觉，就觉得他是一个被全世界孤立、被全世界误解的人，只有我了他，不管你的判断是正确错的都很惨，嗯，所以这也是一个可以去避免的。那再来就是说他的情绪很激烈，这个在生活当中就可以看到。所以为什么我个人比较不那么赞成像闪婚啊或闪恋，嗯嗯，我觉得这个观察其实一定要有的，对，尤其是现代人的生活当中，如果正常人上班或什么扣掉相处的时间，就算你交往半年好，你每个礼拜六日都见面，能有几次？嗯，我觉得一个专业的心理医师都不敢给你保证他看得完这个人的人格，嗯嗯，所以千万不要太快就给到承诺的层次，嗯嗯，然后再来一个就是你一定要看他的支持系统，嗯，然后你必须要知道这个人的支持系统越差，你在跟他谈恋爱的时候，嗯，你的风险越高。什么叫做支持系统？哦，他来赖在你家24小时啊，都不用联络任何人，例如说假设都不用告诉他的家人我24小时没有回家是为什么？也就你就知道说他跟外界就没有什么连结的，没有那个一直跟妈妈联络的是妈宝，我才不要这种人。对，我觉得妈宝跟这种人
来比的话啦，哈，妈宝还比较安全一点，因为还有一个人控制得住他，所以这是会陷入这种情感的被害者的特色。第一个就是自己也相当的寂寞，第二个有一定的需求，希望人家把你当成世界的中心，在这方面比较成熟的话，你比较在情感里面冷静一点，会安全些，就比较能够判断，因为一开始你没有谈过恋爱，就以为这个就是一个这个最美妙的一个感觉，后来发现那个美妙越来越变质的时候，他已经挣脱不掉了。所以今天就是告诉你说，追求感情，坦白讲要有点浪漫的特质才有办法，可是真的不要太天真，好不好？天真跟浪漫不要放在一起，这样子你比较会成功。谢谢你们分享人生故事，然后我们也希望你们后面经由今天上课之后，那几个标准都很清楚了嘛，对不对？所以就不要相信你们自己的眼睛。哎，这样讲，对啊，多一点眼睛，对啊，多一点眼睛啊，他帮你看一下，是不是？我们也希望说，这个借由这样的主题不断的一个做，能够减少社会上这种恐怖情人的情杀事件。双方都付出了很惨痛的一个代价，对不对？非常谢谢您的收看，那么谢谢，晚安，拜拜。